如闻医生特邀专家全方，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治疗主要是2方面，第一方面是无创性的，就是要回家呢，你可以带一个呼吸机进行睡眠时候的持续正压通气治疗。意思是指什么呢？就是在患者睡眠的时候，要把这个呼吸机带在病人的鼻子的这个位置。当病人发生了呼吸暂停的时候呢，通过这个仪器就可以继续给患者进行一个正压的通气，把氧气输入到病人的肺部，然后使病人的身体里面不缺氧，不发生低氧血症，不发生低通气这样的一个情况，就可以不造成我们身体重要器官的损伤。这个是一个无创性的治疗，那么在国内外应用都是非常普遍的。那么第2种治疗呢，就是有一些患者朋友觉得我戴呼吸机无法耐受，或者我每天晚上都要戴一个呼吸机，影响我的睡眠，或者我经常出差，我不能整天提一个呼吸机到处去出差。那么这种情况呢，就可以做一个手术治疗。对于打呼噜的患者，一定要到医院要进一步的检查。最基本的检查也是我们讲叫OSAS 这个疾病的诊断的金指标的一个检查，就是睡眠呼吸监测这样的一个检查。意思呢，就是患者朋友要在医院睡一晚上，这一晚上医院会有一个仪器对患者的脑子、心脏、肌肉、脑电波、眼动，还有他的呼吸的频率、呼吸的气量等等做一个监测，整整监测一晚上。通过这个检查就能判断患者是一个轻度的还是中度的还是重度的一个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这样的一个疾病。如果诊断了之后它是轻度的，我们一般就是生活习惯的一个改变，睡姿的调整。如果是中度或者重度的，一定要治疗。那么特别是重度的患者必须要治疗，因为你不治疗，它可能对我们的重要的器官造成了一定的损伤，引起我们大脑的一个细胞的损伤，引起我们心血管系统的一个损伤，引起我们高血压或者冠心病或者心源性的其他的疾病等等，所以一定要治疗。